永联杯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，本场共11位选手参加展示，每位展示时间不超过15分钟。每位选手展示完毕，由现场3位评委亮灯决定去留。若3位评委同时亮灯，该选手直接进入下一轮展示；若2位评委亮灯，该选手进入待定；若仅1位评委亮灯或无人亮灯，选手则将遗憾告别汇演舞台。欢迎来到越秀组首轮汇演第6场的直播现场。首先为您介绍本场的评委，他们是越剧名家许杰老师、越剧名家郑曼丽老师、越剧名家谢静莲老师。欢迎3位评委的到来。本场共有12位选手先后登台，同时观众最喜爱的本场演员网上投票通道也已经开启。我们将于最后一位选手表演结束时关闭通道。如果本场得到票数最高的选手处于淘汰区，那么他就可以升入待定区。如果该选手已经进入晋级区或者待定区，那么结果就不改变。首先登场的是64号选手潘巧巧，他来自于宁波市小百花越剧团有限公司，宫花旦，展示的剧目为《红楼梦》粉稿。
64号选手潘巧巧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。潘巧巧成功的进入了晋级。接下来登场的是65号选手刘丽英，她来自于浙江越剧团宫花旦，展示的剧目是《窦娥冤斩娥》。
墙必须把凡间，无儿女晴空迎风起，一层层翠卷，浓叶细漫漫，冰花共思念，五三元住在城子东，三阳圈，离婚三年，不是我发下这等不太原色，是这天大的情缘。一张张寺院都成一才把我去世的冤魂。65号选手刘丽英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，恭喜刘丽英成功晋级。接下来登场的是66号选手沈雪文，她来自于南京市越剧团有限公司，宫花旦，展示的剧目是《玉堂春》选段。我在里
66号选手沈雪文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，沈雪文进入了淘汰区。永联杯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，本场共12位选手参加展示，每位展示时间不超过15分钟。每位选手展示完毕，由现场3位评委亮灯决定去留。若3位评委同时亮灯，该选手直接进入下一轮展示；若2位评委亮灯，该选手进入待定。若仅1位评委亮灯或无人亮灯，选手则将遗憾告别汇演舞台。欢迎回到粤美中华越秀组首轮汇演第6场汇演现场。东方大剧院 APP 上，您最喜爱的本场选手投票正在进行中。下面让我们来看一下目前列为前3甲的选手，他们是姚文君、程兰芳、叶奇芳。本场比赛获得票数最高的选手，如果他被淘汰了，那么他将由淘汰区升入待定区。欢迎您给自己喜爱的选手投票。接下来登场的是67号选手姚文君，他来自于杭州市余杭小百花越剧艺术中心，龚小生，展示的剧目是《盘妻锁妻洞房》。
子。67号选手姚文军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，姚文军进入了淘汰区。接下来登场的是68号选手陈兰芳，她来自于上海越剧艺术传习所宫花旦，展示的剧目是《梁祝楼台会》。大
相送上银幕，我是一片真心。
尘世昏沉，情深68号选手陈兰芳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。陈兰芳进入了待定区，等待首轮复活的机会。接下来登场的是69号选手葛文文，她来自于舟山市艺术剧院宫丑行，展示的剧目是《海明珠魔巢洞》。
子，哎，到底长在何处啊？方才已经告诉你了。黑姑娘，请坐，请坐。黑姑娘，公子别子将你当，草水木中你莫难藏。黑绫包子藏婆子，穿衣花马射进银江。早晚包子早回家，再等你王菊花雨君天亮。十两岁去放我回家，当若本老爷说话从来顺说，此次你就听明白了。好。大帽子撒在万顷一梦东黑呀，放在淡彩口里呀，长在清水叫着梦，看在草头当灯亮。咦，这什么所在？我怎么越听越糊涂了？沿着面包水路走，穿过龙门归过桥上，绕过水晶大公桥，最近玛瑙响地府，打开玲珑八宝箱，揭开柜口两三张，便可见两颗宝子算算了。啊！哼！你也怪在我头上这张，仔细记掉，是那是你亲手所托黑名字是王子亲手所放。哎呀，那不是黑名字，是两炮炸弹的，这就比我所知了。我今娘外不肯见，外地快到南郊长，心里模糊。总不能老是同理想，想一想，亲身为你贴背上，只盼夜灯思年长。想一想，你是不为自己想，总该为三五王子想一想。他为你真值得在黑龙王，他为你背龙女去行，他为你他挑紫山万考验，他为你不欠琼浆恰家。姑娘啊，私通了谁风作香你叫唤包子万事大吉，大家喜洋洋，哎呀喜洋洋。黑姑娘，哎呀，姑奶奶，
我拒绝你了，拒绝你了。这黑人报纸到底长得有三房子，已经告诉你了。哼，气死我了！你需要自立一张乱城墙，往头大不怕啊，好日上街听我哩，将他当日早睡磨坊，爱慕太早睡觉便当。69号选手葛文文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，葛文文进入了淘汰区。永联杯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，本场共12位选手参加展示，每位展示时间不超过15分钟。每位选手展示完毕，由现场3位评委亮灯决定去留。若3位评委同时亮灯，该选手直接进入下一轮展示；若2位评委亮灯，该选手进入待定；若仅1位评委亮灯或无人亮灯，选手则将遗憾告别汇演舞台。欢迎回到粤美中华越秀组首轮汇演第6场汇演现场。东方大剧院 APP 上的网上投票通道正在进行中。我们来看一下目前选手的票数情况。位列目前前3甲的是姚文君、陈兰芳、叶奇芳。本场比赛获得票数最高的选手，如果他被淘汰了，那么他将由淘汰区进入待定区。欢迎您给自己喜爱的选手投票。接下来登场的是70号选手叶奇芳，他来自于余姚市姚剧保护传承中心越剧团，宫花旦，展示的剧目是《白毛女》选段。是归还是
什么神？我不是仙，也不是神，我不是鬼，也不是神，我是石头底下一根针，莫来金冠我连着根。你究竟是什么神？狂风吹不醒我莫将我暴雨浇不明我心头恨，此事空卷难保存，化作厉鬼我也要把冤伸。听他言换世存，黄河个是听言，谁当了这边神？你是梦外你是真。喜儿，可以可以是是何何人？与你说来与你生，这生梦意里是他千百千度。大真，你是喜儿，
的有18层，皮鞭当随此次，每人浑身血淋淋，做女做马我身受往事谁在街上唐人颠覆的情，他死。多亏大圣将我举过当山，根据逃生天涯茫茫无路奔。荒山野岭把声声，把天我三圈一过从机场到野外头城30相亲人，西畔石刻攀迎，东畔春雷雨拍尽，深深盼了3年那一天不在，盼他走。喜儿，他趁我回来了，我们这一辈分开了。你卷起风来发命令，把妾身的地有一扫好平，王家的财业比天高，喜儿的冤仇比太深。大臣啊，大臣啊，我要你化作雷霆举白虎，一来跟比一来争，一刀霹雳把剑，把王死生，千刀万剐，千刀万剐，千刀万剐。方寸我的共产党八路军围击我们做主的，杨家庄解放了。喜儿，
70号选手叶奇芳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。恭喜叶奇芳成功晋级。接下来登场的是71号选手朱俊，他来自于诸暨市文化艺术中心，供花旦，展示的剧目是《蝴蝶梦》披冠。风起起也采采，天昏地
号选手朱俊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。朱俊进入了淘汰区。接下来登场的是72号选手于巧平，他来自于嵊州市越剧艺术保护传承中心，宫老旦，展示的剧目是《八珍汤风雪街头》。
我听72号选手于巧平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。恭喜于巧平成功晋级。永联杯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，本场共12位选手参加展示，每位展示时间不超过15分钟。每位选手展示完毕，由现场3位评委亮灯决定去留。若3位评委同时亮灯，该选手直接进入下一轮展示；若2位评委亮灯，该选手进入待定。若仅1位评委亮灯或无人亮灯，选手则将遗憾告别汇演舞台。第6场汇演现场，东方大剧院 APP 上您最喜爱的本场选手投票正在进行中。我们来看一下目前选手的票数情况。获得前3甲的是姚文君、陈兰芳、叶启芳。本场比赛获得票数最高的选手，如果他被淘汰了，那么他将由淘汰区升入待定区。欢迎您为自己喜爱的选手投票。接下来登场的是73号选手柳兰，她来自于桐庐越剧传习中心龚晓生，展示的剧目为《梁祝回18》。
73号选手柳兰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，柳兰进入了淘汰区。接下来登场的是74号选手王秋华，他来自于宁海县凭吊艺术传承中心越剧团，宫花旦，展示的剧目为《祥林嫂问天》。两泪寡妇
屠杀间，屠仆是啊，他犯下了重灾，将母妹啊，为老郎抢我刀山间，多亏老罗啊，他对我好啊，家业冒天。不要怪我，我私奔，我自杀呀！我担着他下些天，夜睡在山坳里，没有东西吃，才回到村子里来。我虽不知道春天也未了，你不要怪我。你不要怪我啊！谁知道啊，丧魂特去老罗的命啊！妈，遇着我郎爷，披下我扶衣扶靠扶天庭，那他把雨收去我两间，没奈何我儿子从把陆府进啊，这就得明日见我土残面，都是我两次寡妇才你从老爷他见我也，我为了所财去卷门啊看，花去武功先12千，曾说到天塌的3年，多苦索啦，恰为我的3年曾句没有亲本的啊呀亲本的啊！我要告诉去，我一定要告诉去。
诉去？我到哪里告诉去？我到哪里告诉去呀？我这玉抬头问苍天，问苍天。王陵之间雨吗雨啊？苍天，我就低头问曾经。雨吗雨啊？死掉的一家人还能再见面吗？告诉我，快告诉我啊！74号选手王秋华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，王秋华进入了待定区，等待首轮复活的机会。最后一位登场的是75号选手钱一丽，他来自于诸暨市文化艺术中心龚小生，展示的剧目是《梁祝·一十八》。
里相送长亭。梅花推路曾相惜，哎呀，木桥下泥塑落雕不自信，不自信。
75号选手前一粒展示完毕，有请现场评委亮灯。3、2、1，前一粒进入了待定区，等待首轮复活的机会。本场12位选手全部展示完毕，您最喜爱的本场选手投票通道也即将关闭，票数最高的选手将获得淘汰豁免权。现在，让我们有请3位评委老师对今天的选手进行综合点评。你先说吧。他们已经就直接说吗？直接说一下。你来说。首先一点啊，也蛮高兴的啊，今天这一场有很多能够呈现的也不错。但是我关键我个人认为有些问题啊。我觉得好像应该各个院团，包括每位参赛的演员一定要注意。因为今天我看有几个是蛮可惜的。对。啊，蛮可惜的。论唱也不错。但是其他方面太没跟上。表演也蛮成熟的，有些。但是确实造型上面，对，有些真的服装上面都没有帮了倒忙。水袖上面，哎，我今天特别感觉的印象很深的就是一个披冠的那个水袖。哎，那件衣服真的是太脏了。那实际上啊，你一样，就是你披冠，你既然你选了这个段在参加演出，你呈现的一个是唱，一个是水袖。对。那么水袖呢，这个刚才我接着你说，有的不干净。不干净。你既然选了这一段，你各方面一定要注意，一定要注意干净，那么就好很多。对，因为整个我们的眼光的注意力特别集中在他的长水袖上。是的，老是被他所吸引。一个团队啊，这种严谨一定要注意，他会把演员整个分数真的印象分，其实也是一个印象分。真的注意在他的水袖是这么的脏，跟他的白衣服一比，简直是灰色都不如。对，包括那个也是我们演员戏曲嘛，他的造型很重要。对，有一个演员，我也不是说其他的，他唱的真的是不错。宁海越剧团一个叫王秋华的，唱的真的也不错。是的。但是我就很遗憾，就是哎呀，这造型没弄好，是的，可能是个妆呢没画好。那实际上这个分数打得蛮可惜的。形象造型真的是吃亏了啊！对，因为我是参加了下午这一场跟晚上，这2场看下来，都或多或少都存在着这个问题，就是这种细节的，真的，我再次说，以后还要参加复赛的、复活赛的。真的演员要特别的注意，这些细节其实会影响自己的分数的。一个演员一出场一看形象，一个唱，我觉得就是也是代表一个团的一个精神面貌啊，因为每一个选手都是代表一个团来的。我觉得这种细节真的是非常的重要。然后这个。还有一个造型的设计方面，你看有些的梁山伯，我真是觉得设计的有点像马文才哦，我正在看的。如果人物啊，我是感觉人物有点跳出来的那种感觉，没有接近人物这个。对，就是说从表演上面真的是没有帮上演员的忙。其实我们自己是演员，知道，有时候造型造得让自己很舒服的时候，你在台上你是会很自信的。啊，如果是打扮的自己都不是很满意，你真的在台上就很不自信。当然了，我也还想说一句，就是尽管今天没有晋级的演员，你们也别灰心。对，为什么呢？我是感觉，因为今天我是第一次参加这个评委场，那我感觉就是这样一个平台真的很不错，真的很不错。哪怕是演员今天没晋级的，但是你从中你可以学到很多的东西。因为演员这个东西啊是很残酷的，
你也在舞台上，你经常演、经常滚的，我们一看就看得出，很老练。那有的呢，我今天看的有几个呢，就是可能在团里的机会也不是很多，但是别灰心。只要你参加这个活动啊，这个比赛啊，对你们今后在业务上、从艺术上都会有长进的。那么另外呢，我是提个我个人的一个小小的建议。今天我看了有很多都是用伴奏的，那么实际上有时候人物会去等他，对。那么实际上我倒认为，如果有条件的话，那有的是没条件没办法用伴奏。如果是有条件的话，我建议呢，还是尽量用伴奏，不要用伴奏带，用乐队伴奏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有些演员，我明显感觉他是在等伴奏，实际上都打分了，实际上他分心了，你知道吧？对。这个以后各个参赛的选手，包括有关方面，我觉得如果能够重视的话，最好重视一些。对，我是觉得，因为观众朋友们其实是非常关注哪位选手晋级了，哪位选手淘汰了，因为每个观众啊，他心目当中都有自己特别喜爱的演员啊。那对我也想说，就是说晋级的演员呢，也不一定说是最优秀的，淘汰的演员也真的不是最差的，因为我们自己是演员知道，因为你看参加这么一台比赛啊，有时候也是根据团里来的，团里可能是有时候准备的时间不是很充分，可能有时演出任务特别重啊，那么有些可能也是资金上的问题，所以我们今天可能看到，因为有些服装啊是不尽人意啊等等，那所以说我觉得没有晋级的选手真的是不要灰心啊。那我觉得有才华的演员，他一定是不会被埋没的。那你只要是够努力啊，那一定最终还是会脱颖而出的。不要灰心，一定要加油。另外呢，我还想再说一遍，就是所有的参赛的演员，特别是我认为我们的越剧从业者演员，就是我们在舞台上啊，现在尽管我们是每一个段子啊都在学的老师啊，模仿的都很不错，但是如何把这些你学到的东西，你要真正的往里边走，结合你对人物的理解。那么这样的，你如果经常养成这样的习惯，比方说刚才我跟你说有几个点，它是没点的，都是就拧不住，连贯的。如果从这一次比赛能够知道我们今后我们演员应该如何走，那么如果是这一块的话，我就觉得帮助会更大。对。就是今天看下来最大的问题，哪怕我们说35岁以下的，其实也是老演员了，可能是担任的角色在团里已经是领衔主演的这样的角了啊。但是我就觉得很不满足，就是让你就是说有些激情到你要高潮部分，你声音要往上冲的时候，所有的场项都往下掉了，都拧不住，还要出来的亮相，其实你不用那么着急。对不对？你出来一个亮相，你拧一下，再换口气再唱，你这样让观众会看起来会很舒服，有一个舒缓的这样时间，都有点太匆忙，好着急那样子啊，都有点不是太走心啊，没有人物的节奏。我觉得节奏真的是生命。对。好，非常感谢3位评委的精彩点评。观众最喜爱的本场选手投票通道已经关闭，让我们来看一下结果。获得本场观众最喜爱的选手是姚文君，那么他就由淘汰区进入了待定区，等待首轮复活的机会。好，粤美中华粤剧青年演员大汇演越秀组首轮汇演第6场的展示已经全部结束，进入晋级竞演的选手是来自宁波市小百花粤剧团有限公司的潘巧巧，来自于浙江粤剧团的刘丽英，来自于余姚市粤剧保护传承中心粤剧团的叶其芳，来自于嵊州市粤剧艺术保护传承中心的于巧平。待定的选手是来自于杭州市余姚小百花粤剧团的姚文君，来自于上海粤剧艺术传习所的陈兰芳，来自于宁海县平调艺术传承中心粤剧团的王秋华，来自于诸暨市文化艺术中心的钱一丽。恭喜以上8位选手。我们的越秀组首轮汇演第8场将于明天下午13点30分正式开始，东方大剧院将继续直播，欢迎广大观众的收看。